马六甲除了以旅游业为主，也可以说是马来西亚对华教的摇篮手。除了吃喝玩乐，也可以到沈木语书法文物馆参观。在这里，你可以了解并学习到沈木语先生一生对华教的事迹与精神。文物馆的入口处列出沈木语先生一生的事迹和张挂着不同年龄的照片，所有资料一目了然。沈木语书法文物馆是我国逾100个华团在2007年为拿督沈木语庆祝95贺寿时，马来西亚国际现代书画联盟、孔教会与平民校友会倡议成立沈木语书法文物馆，并经过4年的策划及筹备，终于在2011年11月12日开馆。巨大龙字是沈木语在95岁高龄时所写下的，一眼望去气势磅礴，非常具有纪念性。内部展出了许多和沈木语先生有关系的物品及书法作品等，生前的生活写照及摆设，包括家中所使用的桌椅等，都可以在文物馆内看到。服务一生，战斗一世，是沈木语先生的座右铭。这句话到现在也一直激励着人们。这边主要呢，就是这一层我们介绍的就是沈校长的这个大事年表了。沈校长是道地的马六甲人，1913年呢7月20号在马六甲出生，然后在2009年呢2月5号他走完他的人生，享年97岁。他这一生呢有3次做过监牢，一次就是在日治时代，他和他的哥哥呢、兄长呢木州一起被抓。可是沈校长呢很幸运，因为那时遇到日本的天王的生日，叫做天长日天长节呢，就放了一部分的人出来。沈校长就是在那个时候呢逃出来了，被放出来。然后第2次呢就是70年代的时候，第3次呢就是很出名的这个1987年的时候茅草行动。因为那时呢政府委派不按华文的老师呢到华小担任高职，所以那时呢他们担心董教总他们担心呢这个华小以后有一天会变质所以呢他们坚决的这个反对，所以沈校长在那个时候呢也被抓。这个沈校长的铜像呢是由马杜巴哈的一位叫做赵有福先生呢他所报效的，他自己做，然后做了送给我们这个文物馆，沈校长的铜像。好，然后这个牌匾呢是马英九总统送过来的，那时是我们的这个馆的开幕的时候就是2013年
也就是沈校长100岁的名单的时候，我们的这个馆开幕，7月20号嘛，7月20号就是沈校长的生日，所以马总统送了这个牌匾过来。好，这边呢这个傻瓜论，这个呢是沈校长写给他的一位学生，写在他纪念册里面的。他说：“傻瓜，傻瓜，我是傻瓜，你也是傻瓜，可惜啊，这世界的傻瓜太少了。我愿你我和一般志同道合的人，永远去做个傻瓜呢，去感化世上无数自私自利的聪明人。现在的人呐、很多都是自私嘛，要像沈校长这样肯为捍卫华文教育而被抓去坐牢的，这种是很少了，很少有这样的人了，好，所以这个是沈校长的傻瓜论。好，这边就是讲到沈校长这一生呢，3次坐监牢的，1940年代、42年的时候、1970年，还有1987年茅草行动的时候，介绍他这一生这3次坐监牢的这些经历，好，这辆脚车呢，就是沈校长生前所使用的这个交通工具，因为沈校长啊，他这一生呢，不会驾车，不会骑摩托，每天就是骑着这辆脚车呢到学校去上课。他在马六甲平民学校呢担任了27年的校长，他做了全国教总的主席28年，所以他每天就是骑着这辆脚车。然后他退休过后也担任马六甲亚洲保险的这个经理，每天也骑着脚车到那个保险公司去上班。然后经常那个时候啦，我们住这一带的嘛，所以小时候都可以看到沈校长呢骑脚车啊，出席那些活动啊，到学校啊，参加那些社团的活动等等，开会啊什么，就是骑着这辆脚车。而且你看这辆脚车呢，1960年买下来的，然后多少钱呢？115块钱，8月21号，115块钱。谁说马六甲只有鸡粒饭、娘惹菜？那你就大错特错啦！兴隆台湾面馆呢，是很多当地人从小吃到大的老味道。看看我桌上的美食，是不是很诱人？有排骨面、牛肉面、炸酱面、猪脚面。我这里呢是它的汤，还有它的加料，有猪脚，有排骨。有牛肉，还有他们家的自制豆奶哦。来吧，我们开吃。哇，你看的肉，很大块。我们先吃它的面，它面的质感很好哎，Q 的。我们先吃，那我们吃排骨。平时我们吃的排骨很多骨头，就很大块，这个好像没有什么骨头这样，很好吃，而且它排骨腌制得很好，非常的入味。现在我们来吃牛肉面，你看这个是酸菜来的，酸菜配牛肉，吃它的牛肉，它的牛肉很嫩很软，可是又不失肉感，它就好像吃进你的口就有层层不同的口感这样。我们先喝一口它的汤，看这个汤，好像很辣哦。喝它汤，满满的精华，
浓缩精华，好入味哦，很有味道。下一道炸酱面，这里的肉感、肉质都很好。下一道猪脚面啊，女人的最爱，满满的胶原蛋白，有没有？你看，哇，就是要这些才是精华，很入味。想不到吧，在马六甲还可以吃到这么正宗的台湾地道美食，因为老板的妈妈就是台湾人，嫁进来马来西亚呢已经有40多年了。在还没有嫁进来之前呢，老板的妈妈在台湾就有3间店，所以这些呢就是从台湾原汁原味引进来的家传秘方，特别的好吃。那上面这个呢，就是老板的爸爸啦。其实我非常喜欢到这种古色古香老店吃这么古早味的美食，就好像有一些背后隐藏着一些故事，又可以吃到这么好吃的美食，好像小时候外婆带我们一大早去吃古早味的美食这样。马六甲海峡清真寺位于马六甲人工填土造陆的人工岛，又称为双岛城。每当涨潮之际，海水淹没地基，清真寺就像是漂浮在海面上的建筑，因此也有了水上清真寺的美誉。游客可以选择在黄昏时分参观清真寺，捕捉清真寺夕阳余晖的美景。占地近1.8公顷，与一般的清真寺一样，拥有金黄色的穹顶设计，搭配蓝白色的外墙，结合了中东与马来式的建筑风格，加上殖民风格的彩绘玻璃点缀的拱门，体现出建筑典雅大方。位于海峡的清真寺周遭空阔，所以造型一枝独秀的绚丽塔更显得抢眼美丽。清真寺是免费参观的，可自由进入，但务必遵守当地的规定。入内必须先将鞋子脱在外面，旁边也有鞋柜可以摆放。男生跟女生的入口处是不同的，女生在左侧，而男生则在右侧。进入清真寺有严格的服仪规定，里面有免费的长袍可以更换，还有记得佩戴头巾。里面也有洗脚区与洗手间。穆斯林在进入清真寺礼拜时，必须要进行清洁身体的大净和小净的仪式。大净就是生理期、房事、分娩等，破坏大净者需要清洗全身每个部位和漱口，而小净则是如厕、放屁等。破坏小净者需要用清水抹头、洗脸、洗口鼻、洗手、洗脚。清真寺外会提供净水和净所给人清洗身体，清洁完成后才能进入礼拜殿进行礼拜。互相尊重、相互包容，才能缔造和谐。多元种族色彩是马来西亚最独特的魅力所在。今天带大家吃酸酸辣辣、味道又非常浓郁的娘惹餐啦！你看这里的装潢多漂亮，再加上桌上的美食，我已经忍不住想开动啦！你看有黄梨虾，有chili garam babi，有chendol，有 bonde，有羊角豆，
还有鱼，我们开动啦！我们先吃羊角豆，羊角豆先放一些酸干来开胃。那酿的菜就很喜欢放这种香料，看到吗？我们沾点辣椒汁，不错哎，它羊角豆有点脆脆的感觉，然后再加上那香料，反而更入味。再到娘惹餐少不了的 bonde， 这是非常耗功夫的，因为有很多酱料煮在一起，有马铃薯啊，有鸡呀，有那个豆瓣酱啊。你看它浓稠啊的酱汁，很像我们吃的那个马铃薯焖鸡的感觉。来到chili garam babi， 我第一次吃这个，这看起来很辣哎，会不会很辣？它完全不辣哦。而且老板娘说这个辣椒哦，是他们自己炒要3个小时，有时间才炒，没有时间是不炒的。因为那个辣椒是自己炒3个小时哦，是很耗时间的事情。来到黄梨虾，哇，你看这个咖喱，不是很浓的哎，它虾一点也不吝啬，没有单单黄梨耶，很大只。我觉得这里的环境哦，很古色古香，有70、80年代的感觉。我再加上这里用餐，别有一番风味。而且如果你不知道 Family Day 要去哪里吃的话，可以来这边吃。那我前面啊、旁边左右都是带着一家大小，那个画面非常的温馨。这虾好吃哦，那个咖喱味完全融入在那个虾里面，而且老板娘讲，如果那个黄梨来的有来酸或者甜的话，就会加辣，就有3个味道；如果黄梨只是来酸的话，就酸跟辣2个味道。再到这个啦，鱼，我刚刚一看到这个鱼我就很想吃了，你看几大个，而且这个是小份的哦，小份的也都是这样大条，很脆耶，我切已经有嘎嘎声了。这有点小辣，这个有点小辣，虽然它也是chili garam，这里也是chili garam，可是它的煮法跟它辣椒完全是不一样。这个有一点辣，喜欢吃辣的朋友可以来挑战一下它的味蕾。再到这个姜茶啦，有没有复古风？他们连这个水壶都是用回80、90那个年代了。这个有比较解辣一点，老板讲它的姜茶是比较入味的，因为它不像其他店这样子用那个香茅粉或者姜粉来煮，他们都是一条一条香茅自己剁，差不多2个小时以上才够入味。再到千豆啦，来马六甲肯定少不了了。那椰糖味很重，在这里呢特别推荐它的chili garam，这里的chili garam有鱼的chili garam，有猪的chili garam，有鸡的chili garam，也有虾的chili garam。可是每一道呢都是不同的煮法，不同的味道。想要吃吗？自己来吃就对了。这里呢出菜非常的快，虽然很快，但是一点也不马虎哦，还是很好吃。城堡在三宝山西边，离市区3公里，是荷兰人在1770年建立的。圣约翰城堡最初属于葡萄牙人的私有教堂，是为膜拜施洗者圣约翰而建的。后于18世纪荷兰人翻修后形成今日面貌，
它曾经是防守马六甲古城的重要堡垒，现在自然是看不出以前的样子了。除了炮台，连建筑结构都没有保留下来，只剩下一座白色的拱门。炮台上还有一些火炮，炮口一律对准内陆而非外海，可见当时的威胁并不是来自海洋。因为当时荷兰占领此地时，敌军常常来自内陆，并非海上。圣约翰城堡唯一让人有点畏惧的是，站在城堡上可以鸟瞰马六甲的美景。历史故事丰富了这趟旅程，想要更了解这里的历史吗？请浏览我们的网站，影片下方的描述栏有导航地图，只要点击一下就可以来到这里啦。跟随着Malaysia Go的脚步，探索马六甲。